怎么那么帅？帅吗？谢谢关注。1.6米。被胎了。我不是新疆第一美女，不配。谢谢小星星，我把你拉黑算了，拜拜。欢迎北斗。我就是做主播的呀，没别的。你是哪里的？喀什的，不拿掉。拉黑他干嘛？他说他要拉黑我，然后我就把他拉黑了。谢谢关注。现在在乌鲁木齐。欢迎来，我们来不来上？有节目吗？没有节目就聊天。想要啥节目啊？我给你表演个杂技。给你倒立一个。谢谢关注。表演一个牛脖子。丑丑，你才丑。素颜也真漂亮，谢谢你。你家人来了。你给我挂的公牌，挂的是我的衣服，谢谢关注。天生就会吗？是的，没学过。谢谢关注。不放下去。脖子前后怎么搞啊？谢谢关注。膝盖骨头不好看，不好看也没办法呀。我给我的膝盖也整个形。不要挡住。我有爱挡，越看你越好看，你是那开心，谢谢夸我。那可以给我点点赞吗？欢迎今后。这样直播有啥意义？你管我呢？那你想让我做个啥有意义的事情？我开直播去捡垃圾，开直播去扶老奶奶过马路。你要我这样子吗？
开直播去扫大街。谢谢 YF 哥哥小星星，身材好看，谢谢你啊，谢谢关注。最喜欢的就是主播的心态，是不是太好了？看着评论区我都能回的特别妙，被自己惊到。谢谢点赞，谢谢小星星。凶一下我可以吗？凶不了一点。你在干嘛呢？干直播。谢谢关注，打我可以吗？欠揍了是吧？谢谢初梦哥哥，谢谢送抖音，挺漂亮的，谢谢夸奖。主播看看腋毛，你自己没有吗？没看过腋毛，看看自己的。欢迎大家。这挺好看，谢谢你。谢谢关注，点累了。这才多少个赞，还点累了1000。谢谢关注啊！对，我是新疆的。谢谢邦哥小新，谢谢金色哥哥的大啤酒。改天给膝盖整个容，那叫整形。给膝盖整啥容？给他打个卧蚕。谢谢关注。我不吃猪肉。欢迎阿五。我不喜欢吃肉，说实话，要不是怕营养不良，我都不吃。谢谢关注。对 UJ， 他在我们这儿算中上了。谢谢你。我86斤。谢谢点赞。什么时候把婚结了？为啥要跟你结吗？为啥要跟你结婚？猪肉好吃，好吃你自己多吃一点吧。谢谢关注。膝盖，你的膝盖没有骨头吗？当然有骨头的呀。谢谢点赞。欢迎张三。怎么了他？
我把李佳莹说哭了，我靠！谢谢点赞。谢谢点赞，欢迎爱丽江。拿开会封号的，往这边已经把这个。这个衣服之前啊。啥感觉？谢谢关注。你在哪？我在乌鲁木齐。给我点个赞，管拉姆。欢迎不愁不花钱。你回我私信吗？不停的敲字，没有啊。谢谢夸奖，欢迎江涛。谢谢冰美式哥哥，谢谢鲜花，谢谢小星星，谢谢夸奖。膝盖去哪儿了？藏起来了。谢谢点赞。接下来这首歌大家都会了，我们一起唱，我觉得也是一首特别有意义的歌。作品不像本人。因为化妆作品，我还没有自信到我作品都不化妆，怕被骂，说不是自以为很好看。谢谢张万森，谢谢关注，谢谢冰美式哥哥，谢谢灯牌。欢迎达娜。我说怎么这么好听？原来是鹿晗的歌，谢谢人气票。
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凯戴尔。谢谢一哥，谢谢念念小人，帮我点个赞，管我一哥好不好？不说了，你想说啥的？你那儿几点啊？12:17。谢谢冰美食，谢谢点赞。情况怎么样的？还好吧？咋了？烧烤哥，太好看了，谢谢你。噔噔噔噔噔。谢谢冰美食，谢谢点赞。我出来干啥？欢迎我的青春，欢迎妈妈。Hello， 我不是俄罗斯的，我是中国的。你好呀。你好。我们10个蹲吧，过程要个东西。好。可以买了。谢谢点赞。哦，谢谢哥。他不 OK 一下，只让我带上这个鲨鱼了。谢谢分享。谢谢点赞，谢谢冰美食。啦啦，谢谢小酷哥哥，谢谢小星星。谢谢小星星。为啥我戴上这个也很好看？美美嘟，欢迎不拼哥哥，欢迎你。欢迎努力改变自己，对面没票，是不是 PK 就无效？不是无效的呀。可以帮我过一下加成吗？这可是我首胜，家人们，2个小心心，过一下加成吧，一人1个小心心。谢谢4级电商哥哥，谢谢关注。谢谢小酷哥哥，谢谢小星星，还差1个人，家人们，1个有没有1个小星星？谢谢小酷，谢谢小星星，谢谢，谢谢大宝宝，谢谢小星星，欢迎 Y。
现在加成重1.5倍，咱不能首胜打1000分吧？欢迎大家。笑啥呀？欢迎 C。欢迎用户。谢谢点赞。怎么认识啊？拜拜。怎么认识呀？少了就少了吧，也没用。见面干啥？欢迎美好的一天。身材都是你的吗？那当然呀，难道是你的？你是你的快乐。给我点展馆，多点几个星期。你好，高原，欢迎雨过天晴。欢迎远方的自己。别高哥哥，小姐姐晚上好。晚上好。我们怎么玩？你说。结尾盲盒吧。过程我们玩开合跳，可以吗？罚站吧，开合跳太重了。OK。我现在怎么一下子喜欢娇滴滴的小姐姐？首发家人们，首饰送礼3倍。首饰送礼3倍，谢谢小酷，谢谢小星星。
眼睛很好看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夸我。真是一步一个热巴。过奖了，哥哥，谢谢点赞。谢谢点赞，欢迎美好的一天。笑声也好听，我笑了吗？啥时候笑了？哼。谈过恋爱吗？谈过呀。